如果待在没有电的家里，是不是感觉一秒都过不下去？有些人觉得家里怎么可能没电呢？但是去年的限电浪潮就是一个很好的警钟，我们需要多做一些准备。Mongo Power Unit 就是一款功能非常强大的家用充电宝，它拥有高达4350千瓦的功率输出和6.9千瓦时的电池容量，如此强大的能力完全可以负担起家庭的重担。充电宝的外观非常时尚，绝对会成为家中亮眼的存在。在顶部总共有19个端口输出，涵盖了各种家用电器，不管是手机、平板，还是电视、冰箱，甚至是电灯、空调，哪怕是家里的电动汽车，它都可以重新焕发神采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它采用了可拆卸设计，顶部的模块还可以分离，独立出来的部分拥有2.3千瓦时电池容量。这样一来，户外娱乐也可以轻松搞定。你可以把这家伙放到电动车的后备箱里，这样就再也不怕没电而半路抛锚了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关注我，带你发现全球新科技。